家，万
高秀才，你这一走了之，堂前老母谁人赡养？我家红英何处他生呢？我家母亲尚有中年养老，这家红英将有子妻。啊！嘿，红英无功，就有何来？愿意为你读书之女。同情养女，谁知
哎，走，我们回家去。儿啊，现在正是花开一浪，所以破下地，回不去了。姑娘莫哭，姑娘莫哭，儿啊，纵然苦口婆心，你就是一块顽石，也别点头啦。哎呀，母亲呀，哈！高秀才，茶叶。Oh!
举一片好心，官府决断并非糊涂，理在公正，害人害己，从长加醋。二郎，将错就错，人性素香，你就是过到天上也无济于事啊！娘道，你要落得媚娘一世，何以如不将可归？你这便是二郎，快下手！二郎，老兄。亲家，老亲家，吾儿官上在身，圆房之事，等他升至康凤之后再说吧。爹，这好奴子啊！爹，爹。陈道明暗先告状，怎奈自陷胡同，
出在你们出在大家族的酒可不能光给我们叫符合呀、啊啊啊啊、赖子图不打不走来呀、啊、我把他吐下去啊！哎哎，你们出在出在你们不能我走啊
送回陆家啊！啊！当真送回陆家？西某，西某一清二楚，已经无边有余。请大人，请把黑布。林阿姨，花轿的。
没有啊？你恩怨讲的什么空道理啊？你是大坏不是，大家都会。哎哎，你混了不能弄死你，害了大家，大坏事啊！二郎，二郎，还是请舅父把梅娘贴到李家，把胡英贴到吴家了。吴看不要再讲了啊！哎，吴看还是姓梁，混姓梁。哎，对。哎要他向我认错，奴家颠倒。